来关心的是，下个礼拜六就是第51届金马奖颁奖典礼了，而金马执委会的公布了首播颁奖的嘉宾，好莱坞明日之星，这是呢将要跟陈柏霖携手来登台，另外呢还有台湾影坛的新生代的帅哥阮经天跟杨佑宁将身负重责大任。Who are you? Snow White. She's a princess.白色脸蛋浓眉大眼，因为饰演白雪公主的角色，加上不计形象的搞笑演出，让莉莉·柯林斯人气不断扶摇直上，成为目前全好莱坞备受瞩目的潜力女星。同时她也将出席今年的金马奖。没错，这次要和好莱坞女星颁奖的就是她，陈柏霖。大人哥英文程度向来还不错，如果两人一同亮相金马，势必能引发话题。颁奖典礼中备受瞩目的还有她。有没有女朋友？包拯文有。曾在2011年拿下金马影帝的阮经天，这次和他搭档的正是去年金马奖最佳新演员得主郭书瑶，同样都是金马得主。今年要颁什么奖项让人期待？就是因为阮经天的女友徐伟宁入围了今年新演员奖，如果小天颁奖给他，肯定再替金马增添一大话题。这两年演艺版图积极扩展的还有杨佑宁，不仅电影《大伟如曼》《总破塞》里头大展喜剧天分，12月份新电影《太平轮》也将上映，这次要和他一起携手颁奖的就是陈妍希。这次金马奖导演魏德胜和钮承泽的作品各自入围6大奖项，还要一起颁奖。孙越叔叔则要颁发终身成就奖给老朋友田丰。第51届金马奖颁奖进入倒数，颁奖嘉宾大咖云集，要让在电视机前面的观众拭目以待。记者王孟平台北报道。